么多人啊？干啥呢？搁这看节目呢？哎，那我就不陪你们了啊！今天天太热了，我得去冲个澡去。这给我热的这浑身，哎，受不了了，简直，哎呀，要命啊！这天，可以。你说我这点儿啊，刚说冲澡，这水就来了，我这嘴呀、啊，敢开光一样啊！哎，哎，人呢？出来人！你找谁啊？我就找你。你找我？啊。啊，我兜里没有零钱，你上别人家问问啊。来，看吧。干啥？你干啥呢你？啊？你以为我要饭？你见过要饭穿这么好的吗？啊，那滚滚，找你找你。干啥呀？干啥？啊？看见没？这水是你泼的不？不是我呀。不是你泼的。啊！我都看见了，大眼睛、双眼皮、瓜子脸，不是你谁呀、啊？你长这样的人多了，那老梁不也长那样吗？一看你这人叫八瞎，他那是瓜子脸啊，那纯属窝瓜脸嘛。是不是你泼的？不是我。不是你泼的，不是你泼，我身上怎么能湿呢？天儿挺热的，出点汗正常。出汗？啊！我能出汗啊？我干啥活？我出这么多汗呢？笨啊！你干啥活我就不知道了。不，你不知道不行啊！啊！你跟我泼身，你不承认的行不你啊？我没泼呀。不是你泼，谁泼的？不是我。你快点快点，到底是不是你？你看你大哥，你真逗，你这怎么能是我？你看到了？人家我天生有个习惯，湿不出汗，浑身老是干爽的。啊，哎，那兴许这两天阴天下雨，后背有点反潮呢。你赶紧，你给我湿泼完，你陪我把衣服陪我。我干啥？我说你陪我一套衣服。陪你衣服啊？啊。啊，那也行，但是我吧有一套，但我不知道你能不能穿。净查我，还不敢穿。我老不低调了，啥牌子我都敢穿。是吗？那可不，寿衣你也能穿呢。不，你跟小丫头说话咋真损呢啊？你能不能说点吉利的？说吉利的啊？娶媳妇吉利，谁嫁给你啊？就你这样想嫁给我，我还不干。切，哎。得嫁给你，是不是你泼的？不是我。你敢说不是你泼？你再说一句。我说一句，我说十句，不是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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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看我这什么？你别憋那会儿。不是你那就好了啊。那我就实话告诉你吧，刚才泼我一身水，带出个金溜子。那不是你泼的，这肯定也不是你的了哈。哎，那大哥，那金戒指是我的，别走，我的，我什么玩意儿你的？我的，这水都不是你泼，这怎么能是你的呢？不，你水是我泼的，我刚才戴戒指嘛，那我泼的。啊，我看见了。不是，你不是看见了吗？你不该说你说大眼睛完了瓜子脸吗？瓜子脸，你不说是老梁吗？那他哪是瓜子脸，他窝窝脸。不是，大哥，你看我要是不泼你，你这后背能湿这样吗？是不是？那我可能是出汗了呗。那你得看多少活才能出那么多汗呢？我干啥活我还能告诉你呀、啊？你说你这刚才不都说了，你干刷了，你不能出汗。干刷的，啊！但是也有时候阴天下雨，后背也反潮。哇哥。你那个什么哥，那个你看啊，我把衣服整坏了，我赔你。什么？我得赔你。你什么？赔你？赔套衣服，那套寿衣还是留你自己穿吧。哎呀，大哥呀，我求求你了，那
咱说话吉利点，我有时候说话不注意你。吉利？我想娶个媳妇，谁嫁给我呀？他吉利。不是哥，你没有老大吗？没有啊。真没有啊？没有。你看我行吗？这转面挺快呀。不是。行了。我天啊。行了，我也不逗你了啊。那个要是你泼的呢，这戒指就是你的啊。是。但是我告诉你啊，从今往后这件事儿你可不能干了。是是是。你知道不？你得讲点文明，讲点礼貌。对不起对不起对不起。你对不起我行，你不能对不起社会，对不对？是是，我错了。再一个，你以后别老见着一个男的你就问你有没有媳妇儿，你见着你啊，这好事。我走了啊。哎，别别别，哥你别走，戒指没给我。不是，我问你事儿啊，刚才你说那话是发自内心的不？哪句啊？忘了，就是你要嫁给我那个。啊，那句啊，是。看见没，泼水还泼出一段姻缘了。那我给你带上吧，来。真羡慕啊，这泼水能泼出好的姻缘。出去也泼。来，有。